大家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常常听人讲有量就有福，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就是福，福气的福，读第4条。照古早有台语字典解说讲，这个福就是好的意思，代表讲天要保庇人，咱讲是福气。买当进一步讲是一切好运的代志。若是讲一个人生做敢若是真好命款，咱讲是福相；祈求幸福，咱讲祈福。人讲福地福人居，古早认为福建是好所在。所以一句话讲：天下片片，唔值得福建；福建圆圆，唔值得漳泉。古早人讲福禄寿，意思就是幸福、官禄，也有长岁寿。嘛有一句话讲：五福难得求，富贵在自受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句俗谚语。头一句就是有量就有福，这个意思是讲有度量的人，才是有福气的人。第二个读做有福食外国，这个意思是讲有福气会当食进口的食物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咱咧讲有量就有福，阿明真有度量，去外国出张买真侪名产回来请同事，互大家有口福。同事敢若是人咧讲的有福食外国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福，福气的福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